完了，兄弟们，我们将被水淹了。由于这几天啊连续下暴雨呀，导致这个水位啊蹭蹭蹭的往上涨啊，我们的建筑材料啊也全部泡水了。为了安全考虑，我们不得不暂停施工啊，就连我们的庄主挑战赛也只能暂时搁置了。这水位上涨的速度太快了，眼看我们山庄就要倒窝了。不过好在我们烟大头1号也被困在了这里，有他万恶的资本家帮助，我觉得没有什么事情解决不了。于是我们就搭建了一个超大型的大可浮水钓台。那我们选手们呢在这里比赛钓鱼呀，那真的爽歪歪呀！好，王传雄，待会我们再比赛。我们山庄又来客人了，我先接一下。哎呀，兄弟好，兄弟，这不是李吉吗？这个来就来嘛，你搞这个干嘛？听说你们在有人山庄这里搞个庄主争霸赛啊？对，我过来看一下有没有在这里违法违纪的东西。那没有啊，那没有的啊，我们就是真规真矩啊，而且比赛也非常公正公平啊。那个，你这个是什么意思啊？提了，这个是代表广西的钓友带过来慰问你们的。广西公文包，特别好，百香果味的啊。那怎么最近这么有空啊？最近公休了，所以就是带老婆小孩转一圈，顺便过来看一下，顺便过来当2天庄主嘛。这也是挺猖狂啊，兄弟们，走，先进里面。哎呀，李杰啊，由于我们这正在比赛啊，来的不是时候，他们比完了，我们晚上再打，行不行？好，等一下我顺便在这里观战一下，偷学一下钓技嘛。不用，你顺便因为大老远过来，先坐着喝茶，吃点西瓜呢，那边有西瓜呢。你先休息啊，我晚上再收拾你，好吧？好。现在水位呢也已经稳定了，我们这钓台呢也搭好了，意思就是准备就开搞了，有没有问题？那我还没比赛，我已经搭进6个钓台去。等一下比完赛之后，如果我输了，是不是只拿4个钓台就行了？你开什么玩笑啊？这现在是我们山庄的不动产，你不能动的。你输了还是给10个。怎么这样呢？你听我说，你的成功率高，就是你的胜算占到了98%，就稳赚的，不亏的。那你这样一说的话，也不是没有道理。好，那老婆，对，你一定要认真啊，他是高手，他很厉害钓鱼啊。我跟你讲，我都打不过他，有些时候。好 ，OK， 做准备，直接开搞。那么好，这个选手还在做准备工作的时候，我们还是有必要来介绍一下我们本次庄主争霸赛的游戏规则。由于最近呢，我们开启了有人山庄翻新计划，但凡有钓技的人都可以来挑战我们。如果我们输了，不仅让你当1天庄主，还送你全套装备；而如果挑战者输了，就要为我们山庄免费干1天苦力。我们要做的就是花最小的代价把这座山庄修复好。说白了，我们不仅要拥有免费的劳动力，同时还要把渔具老板给忽悠过来。他们输了就要把装备留下，这样我们就形成了一个完美的闭环。最终，我们就实现了空手套白狼，花最小的代价完成我们山庄修复工作。我们简直就是个天才！讲了这么多，我们这场薅羊毛的比赛也正式开始了。比赛前我已经和老五说好了，千万不能先上鱼，想要资本家入局，就先让其上头。你们猜怎么着？比赛打了1个多小时，我们王传雄愣是一条鱼都不上啊，搞得我们老五只能不戴饵陪着他玩。上半场结束，然后我们双方交换钓位，目前比分0比0。好。临近比赛快结束时，严大头这边终于来了动作。严长，完了！翻牌子！等一下，先下户。大可王总啊，大可王川王总，1条，收尾。我们的计划是先让对手多钓几条，让他看到希望，看到胜利，再抹杀他。当比分来到3比0的时候，这就意味着我们老五要出手了。双尾！没跑！双尾！裁判宣布时间。我再加2个钓台喽。再加2个钓台，性质又不一样了嘛。好，现在我们这个王传雄说再加2分钟，再加5分钟，再赌2个，这边再加2个钓台，可以，他不服啊，没有问题，我觉得非常公平公正。还能再续费？还能再续费吗？哎呀，老五你就不应该上，你还想续费呢？辛苦了，王传雄，真的是不容易啊，就差那么一点点，这个庄主职位就那个鱼只要不跑，是庄主就是我。是，你看
庄主这个大可钓鱼，你看我都把它搞上去了。哎，我再坐一会儿，啊，是不是不一样？这个椅子坐着，真的就差一点点。如果拿老五不是双尾，他就赢了；如果他不是跑了1、2条鱼，他也赢了，是不是？对，王春香，我觉得你应该再打一场，因为你真的就差那么一丢丢，就可以挑战我庄主了。再打面子都没有了呀！不打了吗？哎，你听我说，你不打你更没面子。你1600公里跑到我这里来，千里送钓台，你这以后在钓鱼界得人设崩塌，传出去不好听。你本来就冤大头做死人家搞，如果再打输了，那不脸彻底丢没了呀？不至于，那我就挑个你，因为你自己选的我们老五钓级最高超，你选个差一点嘛，白条林嘛，你就选他嘛。哎，乐哥，要不然我直接压20个钓台，咱们俩打喽。直接跳过团伙，直接打我了。对啊，直接打终极 BOSS 嘛。20个钓台，就毕竟一庄之主是吧？20个钓台的话，再加10把椅子啊，再加10把椅子。这个我得考虑一下，我等一下给你回复嘛。你不等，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了。算了，兄弟一场，朋友一场。你这种行为直接跳过来打庄主，本来要么很为难的，传出去也不好，有损我们这个游戏规则。那就算了，卖你个人情，先吃点晚饭，我们再打一下。一言为定啊！这天马上快黑了。嘿，那个饭也吃完了，王小香就直接开搞了。直接开搞。好，李杰，那你先看我们表演，我先把他干掉。对。好，再轮到你挑战，好吧？我先看你到底是用了什么技术先。好，没问题。OK，兄弟们，我们做一下准备工作，直接开搞。虽然说王占生跑了2条，本来正常要作废，但是毋庸置疑，他钓技确实比我高，多上了2条，确实是一条他自己放了，第2条也是他放了，手抖，手抖。但是这个庄主之位，这必须是他啊！我们这个要玩得起，来，庄主钓技高超，小弟甘拜下风。你现在是我们山庄的庄主啦，那你也要担当起庄主的责任。说实话，在过去的1年里，我作为有缘山庄庄主，我压力挺大。我不仅要养活这帮兄弟，啊，还要搞很多物资啊，顺便要搞什么钓台啊、钓鱼啊，很多装备。你现在庄主之位给你了，我希望你也要有担当、有责任。我就知道没什么好事儿。是不是很开心？嗨不嗨心？开不开心？容易激动，养到别人当庄主都是领装备，我当庄主为什么又是发装备？那你这样子，那你就领个大可钓台钓鱼了，你要不要？我都有啊。还有我们杆子了，这些都。沃顶的杆子，维特森的伞啊，都有吧？大可的椅子我都有啊。都有，那你要什么？那是你不要啊，你要的就是这个啊。你要的就是荣誉啊，你要什么？你把这个荣誉证书放在保险柜，要么就放在荣誉墙，这是你们企业的荣誉，它会伴随你们企业走向100年。对，你懂吗？企业文化。你说的对啊。咱们还需要多少装备？啊，这就是咱们团伙还需要多少装备？不用太多，就是现在你就是还有20个嘛。你不行你就留在这。你还带走吗？不带走啊，那就 OK， 那就行了。也如果后面有挑战者多的话，你这边再你不够你就说。对，庄主感谢庄主，来把抬起来。哎呀，那么李吉啊，让你等了一整天了，确实不好意思啊。你现在确定选我们山庄哪个跟你打了不？我就选那个最年轻的，我就喜欢跟年轻的玩。啊，那就找桃子。桃子，你要懂事一点啊。这个为人处事要懂啊。我跟你讲啊，你面对的是谁，你是要知道啊。好，你放心，李杰啊，打个招呼啊，打个招呼了，你放心啊。OK， 那就直接上钓位吧啊。那么我们的这个庄主，那个您就这个一路平安啊，到咱们公司就记得到时给我打个电话。好的。现在因为咱们都是庄主，有缘山庄是我们的，我觉得大可公司也算是我们2个的才对吧？
就是我们有缘的公司。OK， 那我们那个下次再见啊！好，庄主来恭送一下我们王庄主来恭送庄主一个皮。好，我们接下来第2场比赛了，来吧，开始吧。好，我宣布，由我们的李局挑战我们的桃子，这个庄主争霸赛正式开始啊！来，搞里头。OK， 这比分为什么是5比5呢？这个问题问得好，这个为人处事还是要做好的啊。啊，这从5比5开始吧。啊 ，OK。本想着李局啊，1000多公里从广西赶过来，怎么地也让他过把瘾嘛。可是他的好比赛90分钟，他愣是一条鱼不上啊。好，我们这个比赛已经结束了啊。我们目前由我们的李局啊，这个4比5，这个险胜赢了。哎呀，桃子啊，你看来你是很想进步啊。哎呀，兄弟们，刚刚都是开玩笑啊，千万不要搞这些没用的啊，要踏踏实实做人做事啊，好吗？因为李局呢，这次确实是时间很紧，就今晚就要离开。既然他真的赢了桃子，他也不会来争庄主，他还带着老婆孩子去长沙玩一下。那我再次感谢你能来到我们有缘山庄做客。好，做有缘山庄越做越大。好，那我们就明年再聚萍乡。好的，明年的中越钓鱼比赛，到时再一起搞事情。好，好 ，OK， 好，兄弟们，今天确实连续打了几场也累了，啊，大概就是这样，涨水没有钓位，做了重模也没有，没办法搞啊。现在想施工底下的这个主梁柱啊，现在也淹了，干不了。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这几天先调整一下状态，看一下水位能不能下去一点，好吗？拜拜。